我同学最近想买辆二手车，这辆洗干净了卖给他呗。这车又不卖的，买二手车可以去瓜子二手车看看啊。我朋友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21款的特斯拉 Model 3，没想到只花了9万9，比新车便宜了13万多。但开起来和新的一样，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这么便宜，靠谱吗？当然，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检测，还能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现在去瓜子搜车好省，你也能9万9买特斯拉，千万别错过。